教师杰贺卡祝福语。人生的旅途上，感谢有您的教诲，是您给了我无尽的信心和勇气，为我点燃了希望之灯，让我遨游在知识的海洋。谢谢您，亲爱的老师，衷心祝您节日快乐。老师，让阳光送去美好的期待，让清风送去我们深深的祝福，愿你的生活充满快乐。读万卷书，读懂了您高尚的情怀，行万里路，明白了您无私的精神。教师节到了，让我们祝老师节日快乐。一个个日子升起又降落，一届届学生走来又走过，不变的是您深沉的爱和灿烂的笑容。恩师，经历了风雨才知道您的可贵，走上了成功才知道您的伟大。横世竖世，算不尽老师的爱，字里行间装不下老师的情。一方黑板是您耕耘的土地，一寸粉笔写下真理消磨自己。教师节到一生，老师辛苦了。